一座茶屋，不出国也能品尝道地日本茶。有着道地日本茶体验服务以及精致的手作甜点，外观呈现低调静谧的简约日式装潢，店内营造了让人宛如身在京都宇治茶屋的空间，还有规划天然传统榻榻米座位，抹茶巴巴露雅搭配鲜奶油与自制红豆泥，黏蜜中带点口感，甜而不腻，整体吃起来层次感十足。热腾腾的松软抹茶松饼搭配自制红豆泥，浓郁茶香搭配奶酪，相当平衡美味的抹茶奶酪，焙茶拿铁淡雅不苦涩的焙茶香与鲜奶搭配，每一杯抹茶拿铁皆独立制作现场手刷抹茶，想享受日式风情就来宇座茶屋。还想知道更多美食旅游的资讯吗？那别忘记订阅台湾旅行趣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哦。